窗口冷氣機的水嗎？這就是你需要的維修終極指南。窗口冷氣機的水，最全面的維修指南。在熱季時，冷氣機是我們最佳的冷卻夥伴。然而，當我們的窗口冷氣機開始滴水時，卻可能會給我們帶來一些困擾。那麼，如何維修呢？本文將為你提供最全面的維修指南，讓你的冷氣機能夠重新發揮效能。窗口冷氣機滴水的成因及怎麼解決？窗口冷氣機滴水的主要原因在於冷凝水的排放系統問題，通常是由於冷凝水峽塞住或者出水管道堵塞導致的。一旦發現滴水問題，建議你盡快檢查這兩個部位。窗口冷氣機滴水維修步驟：首先，關閉冷氣機，確保安全。然後，打開冷氣機外殼，檢查冷凝水峽，如有狀物堵塞，清潔並清理堵塞。最後，檢查出水管道，清理管道堵塞物。如果以上步驟都不能解決滴水問題，建議你找專業人員進行維修。窗口冷氣機滴水實用技巧：平時在使用冷氣機的時候，要注意定期清理冷氣機，尤其是排水峽和出水管。清理時可以用長柄刷清理冷氣機內部的塵垢，保持出水管暢通。窗口冷氣機滴水常見問題 Q&A。 問：窗口冷氣機滴水是不是表示冷氣機壞了？答：並非如此。窗口冷氣機滴水只是表示冷凝水排出系統可能出現問題，並不會影響冷氣機的冷卻效果。但如果滴水問題嚴重，可能會損壞周圍物品，所以還是建議維修。若有任何問題，請聯繫我們，直電37428790。